我干抖音5年了，我没有买过几十块钱的麦。今天我们来测试一下这款麦的降噪效果到底如何。周边的环境很嘈杂，车流量很大。我现在呢，把麦呢插在我的手机上，接收端插在手机的充电口处，麦夹在领口处，自动连接。来感受一下我现在说话的声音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周围一直有人。我说话的声音是不是现在非常清楚透亮？我拔掉麦，你来感受一下啊。来，周边的杂音、噪音是不是很大？我再插上，你再来感受一下。自动连接，自动降噪。我现在走远一点，我们来感受一下它远距离的收音效果怎么样？15米啊，来听一下我的声音，是不是没有断断续续，仍然非常清楚？它可以做到100米以内远距离收音。几十块钱的东西，没有想到效果居然这么的好。做自媒体，不管是拍视频、开直播，都需要一款好用的收音麦。这款真不错，100元之内没有对手。不放左下角了。